收藏，让钻研务实的人越来越深，让肤浅虚伪的人越来越浅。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古董艺术讲堂。观看本视频前，请您先点击上面的古董艺术，再点击关注，您就可以继续免费观看视频了。每天都有分享，完全是免费订阅，请放心关注。小谷今天要带大家了解一下，带有3333流水号的50元值多少呢？拍下10350元的高价。在我国丰富多彩的货币历史中，5套人民币的发行无疑构成了一段独特而精彩的篇章。而在这些各具特色的人民币中，50元面额的纸币以其独特的价值和意义，在收藏市场上逐渐崭露头角。今天我们就来一起探讨第4套人民币中的50元纸币，它所蕴含的收藏价值以及它在收藏市场上的表现。首先，让我们回顾一下第4套人民币50元纸币的基本情况。这套人民币中的50元纸币共发行了80版和90版2个版本，其中80版50元以其精美的币面设计和独特的印刷工艺，成为了收藏家们争相追捧的对象。它的背面印有极具中国特色的著名风景黄河壶口瀑布，这一设计既新颖又独特，不仅展现了中国壮丽的自然风光，更代表了一个历史阶段的美好记忆。然而80版50元纸币的发行量极为有限，仅有24个冠号，这使得它的存世量变得非常稀少。经过多年的流通损耗，如今能够保存完好的全新80版50元纸币已经寥寥无几。因此在收藏市场上，一张全新的80版50元纸币的市场价已经高达3000元以上，成为了收藏家们竞相争夺的珍品。相比之下，90版50元纸币的收藏价值虽然相对较低，但同样具有不俗的潜力。普通的一张90版50元纸币市场价在200元左右，虽然无法与80版相提并论，但在特定的收藏领域和特定的收藏群体中，它仍然具有着不可小觑的吸引力。特别是对于那些追求特殊冠号或流水号的收藏家来说，一张具有特殊号码的90版50元纸币往往能够带来意想不到的惊喜。上图所展示的这张90版50元纸币就是一个典型的例子。这张纸币的号码为4同3的狮子号，这样的号码在收藏市场上极为罕见，具有很高的收藏价值和市场潜力。单张这样的纸币价值在1440美元，也就是10350元左右，足以看出特殊号码对于提升纸币收藏价值的重要性。因此，对于广大收藏爱好者来说，遇到这样的特殊号码纸币时，一定要留意并把握好收藏机会。当然，无论是80版还是90版的50元纸币，它们的收藏价值都不仅仅体现在纸币本身的面值和号码上，更重要的是，它们承载着一段时期的历史记忆和文化内涵，是中国货币发展史上的重要见证。通过收藏这些纸币，我们不仅能够感受到那个时代的独特气息和历史烙印，更能够深入了解中国的货币文化和经济发展历程。总的来说，第4套人民币中的50元纸币具有着独特的收藏价值和市场潜力，无论是对于专业的收藏家还是普通的收藏爱好者来说，他们都是值得关注和追求的珍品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，记得关注本公众号古董艺术，点赞、收藏、再看，分享给更多的朋友。我们下期再见。